届金马奖主持人亮相记者会。谢谢，感谢大家，谢谢金马执委会对我的肯定，让我主持金马奖，我觉得这个就是最大的荣耀了。最萌身高差的两位。哎，真的是不好意思，就是靠近一点，怎么才一张椅子呢？是不是？哦，不不不不，再帮焦哥准备一张椅子。不用不用不用，就是我跟他们说，只要一张椅子就好。一张椅子就好。但问题就来了，是，请说。怎么你坐着都还比我高呢？哎，等一下我看看我看看，哎，好像还是有那么一点差距。哎，林小姐，是，你不知道这种椅子是有油压的吗？请你启动你右下方的一根棒子。怎么样，这个组合非常登对吧？这样有比较好吗？还不够，还不够， 还不够。我跟你讲，艺人都是人来疯啊，我怕等一下聊着聊着他就站起来了，对不对？是是是，你坐好别动啊。 Please fasten your seatbelt。 那就不会莫名其妙就爬起来。耶，好了，完成了，太好了，好，可以聊天了，可以开始聊了。是是是是，金马奖是一个非常隆重的场合，最重要还是要让大家宾主尽欢。那有志玲姐姐在，她一站在那里就像个神主牌一样，一颦一笑都是大家注目的焦点。谢谢你，谢谢你。我想把所有的压力呢都给她哈。不会不会，我看到新闻稿上写说要沉稳和端庄，我想您就负责端庄那一部分。好好好，是是，那您就负责矮冬瓜这个部分。哦，没问题没问题。对，尽量不要穿太高的鞋子。看看她今天还那么高。11月21日起锁定。对不起，气不顺是不是？对，11月21日，请锁定台视频道《金马五二》。也跟大家预告一下，我们也会录制一些金马奖的头梦哈，那也会有一些比较特殊的装扮出现，希望每一个部分的曝光都能够给大家一点惊喜。